下面要上场的，岁数大的我特别尊敬李成儒老师。李成儒老师在《大腕》那个电影里面有一句台词特别有名，说房地产的不求最好，但求最贵。没想到这句话最后的结果是荼毒了娱乐圈。后来拍戏找演员也是不求最好，但求最贵。大家就忽略了一件事儿，这句话是个精神病人说的。让我们掌声欢迎精神病人的扮演者李成儒老师。大家好，我是李三如。开个玩笑，我叫李成儒。我这人平时喜欢开玩笑和收藏。栏目组说今天专门给我找了几件老物件。咱北京爷们儿什么老物件没见过，是不是？啊，我到这儿一看也没多老啊，还不如我呢。听说这个栏目就是请人过来相互吐槽的，这事儿我们北京老头要脸，做不出来呀。不过来都来了，我就随便说一下你们。范志毅，哟，上海人。我跟你们说，《繁华》里都是瞎编的啊，里面主角李李根本不会做生意。要说做生意，还得看我这个北京李李。我们家老宅四合院在故宫边上。我可是地道的老北京啊！最怕刮西南风，每次刮西南风，我那风筝就挂到故宫的角楼上了，很麻烦。为了放风筝，我就搬到北五环以北的天通苑。他们说那是北漂聚集地，不重要。虽然我离老北京远了，但是这帮北漂的孩子离老北京更近了。我个人的一小步，却是他们的一大步。王晶，香港影坛不可或缺的一个人物。我在一档节目里点评过王晶导演，还好不是作为参赛作品，要不然就是全场最差的了。他高度肯定了我的点评，回头就跟人家说我喜欢端着。你们别看他外表很憨厚，其实左右逢源，是一只胖狐狸。还好不是北京狐狸。倪萍，山东大妞，我们俩挺熟的，他还去过我家吃过饭，走的时候拿走了一袋子鸡蛋。我说我家这么多古董字画，你拿鸡蛋，瞧不起谁呢？看见那大八仙桌没有？上面那30个鹅蛋你拿走，鸡蛋黄。北京爷们就是这样，一码归一码。自家的鹅蛋再大，我都可以给你，但鸡蛋那是我在超市抢的。倪萍其实也没白拿啊，在我这儿给我画了3张画，虽然画的不怎么样，但我觉得倪萍这人挺实在，一上来先把丑画放这儿。张凯丽，当年《渴望》一经播出啊，万人空巷，小偷都不工作了，要回家看《渴望》，犯罪率直接下降了30%。但是很可惜啊，这么好的一部戏，它不是我演的。张凯丽是好演员，是那种戏里戏外都在演的好演员。最近为了演好莫言的首部话剧，减重8斤，这不算什么啊。之前有角色需要我减肥，我1个月就减了30斤，也没做什么嘛，就是得了癌症。大家先别开心啊，最后是误诊。他之前还代言过一个鞋，说是给老人穿的，我没穿过。不是我不老啊，是那鞋太年轻了，我只穿老北京布鞋，这才是真的老。它的历史可以追溯到1731年，那一年是雍正9年，在场的可能只有唐国强穿过了。今天来的人都离北京挺远的，倪萍600公里，范志毅1300公里，
王晶2400公里，唐国强住在宫里。以前想见皇上一面，可不容易，只有2条途径，一条就是寒窗苦读参加科举，乡试、会试、殿试才能面圣；另一条途径就比较简单了，行刺。今天好不容易有机会，高低得说您2句。唐国强，您吉祥。整个一皇上专业户啊！您瞅他演过的那几位，李世民、宋仁宗、成吉思汗、朱元璋、雍正，你还叫什么唐国强啊？你叫唐宋元明清不得了吗？唐国强当年被批评是奶油小生，一度接不到戏，就靠着自己的坚持，熬出了一部部作品，熬成了现在的老艺术家。这说明不管外界的评论如何，很重要的就是你自己得熬啊。就像真材实料熬出鲜的海天蚝油，他是真会熬，给鲜蚝熬成蚝油，加一点就好鲜好鲜。唐老师遇到海天蚝油有点晚，不然你当初就是好鲜好鲜的蚝油小生。今天我一直在提北京，真实原因是栏目组让我演一个讨厌的北京老头。如果你们讨厌了，那就证明我成功了。但不得不说，我人虽然不怎么样，但演戏那可是没得说。而且我认为这是演员应该做到的。我今年虽然70多了，但我的工作态度只有12个字：不给组里添乱，出色完成任务。最后再说2句，虽然我这个北京老头不怎么样，但北京是真好啊！北京欢迎你，哈哈哈哈哈！谢谢大家，我是老北京李成儒。成儒哥的这个表演真的很有特色。成儒老师就是讨人厌是演的，你演技真好，太讨厌了。那下面我们就马上要上场的诸葛亮、唐国强老师，说他最近老和时代少年团一块玩，上那个综艺，想没想过一件事？唐老师独自一人就把时代少年团的平均年龄拉高了10岁。就网友就说的那话呀，说哎呀，都不是一个时代的，非要蹭，太难听了。什么叫不是一个时代的？就不是一个世纪的。